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3万。今天呢，我们讲一个一直很火，但是呢，最近特别火的东西。是不是嘛？今天我们讲龙。龙真的存在吗？龙理论上是真的存在的。你看，不管是中国啊，或者是全世界范围内，都有关于龙的形象。而且特别是中国甚至把它作为一个精神图腾。对啊，包括12000年前苏美尔文明，他们也有类似龙的生物。那是他们的神啊，叫羽蛇神。那个形象跟龙是几乎一模一样的。而且你想，龙为什么会被记载下来，或者是说为什么会传承到现在？这个可能就要从甲骨文开始说了。因为甲骨文从商朝就开始有甲骨文了。甲骨文的来源，它一开始是你真实见过的东西，象形文字嘛，它们属于一个象形文字。羊就是它上面有2个角的，然后牛的话就是牛的形象，然后包括老虎它也是老虎的样子。然后龙啊，它就是龙的形象。那也就是说，象形文字它不会骗人的。古人一定是见过这个东西才会把它绘制出来。对，他们应该是亲眼见到过龙的。我觉得很多事情都是你没有见过的事情，你没办法去想象出来，或者是绘制出来。对，很难。是的。或者是说，龙啊，它本身在古代啊，它应该不是特别常见，但是也不少，不是特别稀有的物种。所以从几千年之前就开始描述龙的形象。对。但是最近呢，我们就有2个发现龙的案例。一个呢，就是在2026年的6月，就是在上个月有拍到，在泰山的白龙池那里就有非常多的游客他拍到了。当时那个山上的雾特别浓，但是呢，就隐隐约看到一条很长很长的白色的物体在天空中漂浮。天哪！我也好像看到了。按照后来网友的测算，这条龙或者这个生物啊，差不多有20米长，非常长的一条龙。对。而且很有意思的是国家的气象局他们就说是一个龙形的风筝，不是真的。不太可能吧？对，我们一般很长的风筝也就5-6米，5-6米要2个人，如果是20米的话，应该就要40多个人，才能把它拖到身上。而且你要把它飞起来的话，要一个大卡车，在前面拖，然后而且当地那个山路是不可能快速的让你通过的。所以如果是风筝的话，理论上它是不可能飞起来的。没有那个环境给它飞起来。那这个龙的它漂浮是这样子漂浮吗？是这样。我给你看一下，就知道了。看这样，看这样。我看到了。看到了。还挺小的。对。这只是其中一个网友拍下来的画面。还有更多网友非常直观的拍到。但我觉得它应该是真的，因为的话，疯子的话，你不可能在那里绕圈。对，而且很多网友都表示他看到了上面的龙鳞，还有它里面那个生物它有开合的迹象，不可能是一个风筝。就是它身上它是有动的，有呼吸的动作的。我的天啊！是在鼓。哪个网友这么厉害，眼神这么好？摄像机可能没有那么清晰，那他站在底下看的那个人可能就比较清晰。那眼神确实蛮好的。是的，而且很有意思的是，这个事情过后那片区域立刻就被官方封锁。然后听说有一帮人穿着那种黑色夹克到了那里。后来据人报道这个部门的人就是749局的人。749局是什么？749局就是中国专门负责执行那种秘密事件的部门。就各种超自然现象的部门。所以他们就调查一下。而且那个地方也很奇怪，那个地方是泰山的白龙池。传说那个地方其实真的有龙存在，而且真的是白龙。对，所以天上也是白龙。对，而且它叫白龙池。呼应了。对，每过1000年的时候，传说，每过1000年的时候就有龙会显化。具体干什么不知道，但是只有古籍记载，每1000年龙就会现身。它每次都会从天上降到白龙池里面，应该要去吸收一些东西。白龙池里面应该有它要吃的东西，或者是它有它需要的东西。然后后来过了半个月以后就有当地的一些科学家，他们就去探测白龙池下面的那些能量，发现这个水位长高了3米，而且他们还探测到了一些不明的能量波动。天哪！那龙就只有1条龙吗？后面还有3条龙。后面3条龙是在2025年5月份的时候，西安当时就真的拍到了龙，而且有几百个网友全部都拍到了。之后很多视频确实都下架了，不过还是被我找到了。我给你看一下，我也给大家看一下。可以。
所以这个事情啊就特别的火，而且当时还有人拍到了龙吟的声音啊，有声音啊，因为录像嘛，录像的话它一定有声音嘛。传说啊，《山海经》里其实就有说到，龙吟它很像牛叫的声音，不像是我们电影里面听到那种很威猛的那种声音，就是嗡嗡的牛吟。可以听一下。像不像牛叫？像。这个就跟《山海经》都对。而且关于龙的记载，最早其实可以回溯到近代的话，最早可以回溯到1934年，在营口有很多村民发现他们的芦苇田里面，因为当时下了很大的雨，他们发现在他们的芦苇田里面看到了一个非常庞大的生物，浑身都是鳞片。降落啦？对，坠落了。这条龙受伤了。村民们一看到龙都直接就对着它拜啊。就超级多的人都过来围观，但是一看这个龙就有一点奄奄一息的感觉。然后有一个村民说，那天晚上他看到在刮大风下大雨，那条龙就在上面飞，然后被雷劈中。哎呦，看起来应该是渡劫。而且你会发现我们刚才说的那么多龙的目击啊，大多数都是在雷雨天，一定有雷和雨。至于为什么我们就至于为什么我们就不知道了。当时很多村民看到龙就给它浇水，因为当时是在夏天。然后那条龙就趴在那里，还得给它搭棚，给它当凉棚，让这个龙不要太晒。他没有当时没有告诉一些国家的人吗？上新闻了，后来。是后来真的有人过来拍，没有拍到真的龙啊，他们拍到了龙的骸骨。这个就是要提到后面剧情了。后来他们拜了3天以后，又是一个大雨天。当时村民都回去躲雨了嘛，他们想这个龙应该晒不死，他们就回去了。第二天过来一看，龙没了，不见了，皱了。但是地上有很多鳞片，据说当地的村民都去捡，捡回家好多。然后在8月6号的时候，在20公里外的地方，又发现了这条龙。他知道自己受伤，他可能要回自己的巢穴，或者是自己的一个空间。但是呢，他受伤实在太重，就趴在那里不动了。几乎快死了，后来就另外一帮村民，隔壁村的，他们就发现这条龙，然后一样的给它浇水啊什么的，然后最后呢，又是一个大下雨天，这条龙又消失了。最后发现它的时候是在8月8号，就过去了2天，有人就发现这条龙的尸体，在最早发现的地方的10公里，也就是说，它过了2天又移动了10公里往回走了，它应该有一个具体的目的地。最后这些村民上报了当地的政府。然后有科学家、生物学家来采样，把这个龙的骸骨啊和尸体就运回去了。他们发现这条龙的脊椎骨有28到29节。不过这个事情在后来有很多欧洲的学者，他们就觉得，这可能不一定是龙，可能是因为当地的村民觉得它是龙，它可能是鲸鱼幼崽的尸体。鲸鱼幼崽的尸体？对，就是它不一定是天上飞的龙，对吗？对，因为它太大了嘛，而且它很长嘛。但其实不可能，鱼跟龙还是分得清的吧？但是当地的村民没有看到过鲸鱼，因为鲸鱼的幼崽它也是细长的，所以他们就觉得这有可能是龙，但其实不可能啊，因为鲸鱼的尾椎骨啊是56节，发现的这个龙的尸体的尾椎骨啊是28到29节，所以一定不是一个物种。对，然后从小我就在想，这个龙啊，它到底怎么飞？它又没翅膀，对吧？所以呢，真的有人跟我，它有爪子吗？它也有爪子，它是有爪子，它有爪子飞。那你这个太瞧不起人了，它得多快啊？对呀，它有一种引力，有头。理论上它应该是身上有些气囊对吧？它是喷气的，就里面要存一些氮气或者氢气，起码要比空气轻，它才能飞起来。因为有村民说它的鳞片是开合的，也就是它应该身上是有一套动力系统，有一开一合。龙之所以它是这样子飞的，就是因为它自己一下子膨胀起来，往内部挤压，它就歘一下飞起来。哇塞，对吧？应该是这种飞行方式。而且我们的12生肖都有龙。现在你看12生肖里面只有龙是没见过的对，这个就很反直觉，不正常。因为一开始设计12生肖的时候大家都是定义为12个非常常见的动物，它才能够被纳进12生肖。那龙不常见呀？对我们来说是不常见的，对不对？但对古人来说应该是非常常见的一种生物。否则的话他们不可能把龙放进去，而且他们还把龙放在 C 位。
对，放在中间，那它的位置应该是非常普遍的一个现象。包括中国古代，无论是神话也好，或者是历史记载，甚至清朝都有，就各种描述龙，甚至还吃它，就它的味道怎么样？我天哪！啊，这个就非常的奇怪。而且在《山海经》里面其实也有描述到龙这个东西，它是有进化过程的。你要知道，拥有进化过程的东西，它就是一种动物，非常常见的动物才能够被观测，是对吧？一开始呢，它是类似一种水蛇一样的东西，然后现在修炼500年就变成蛟龙，然后蛟龙再过500年变成龙，最后再过500年，也就是前后2000年，就变成应龙。应龙就是带翅膀。我的天哪！哎，应龙这个就跟苏美尔文明里面的羽蛇神特别像。那为什么现在不常见了呢？这个如果是我来推测的话，首先我们假设它是一种动物的话，或者是一种生物的话，那它就应该有栖息地，或者是它有一个生态，过去可能非常适合它生存，但是现在呢，随着文明不断的发展，就这个地方就不适合它生存。还有很多网友大胆的怀疑、猜测，龙这个生物啊，因为跟很多中国古代神话是一起贯穿在整个时间线的，那它可能就是一种高维的生物，它平时就是在其他维度去生活，有可能只有在特定的场景下，它才会降临到我们这个位面，然后去做一些，比如说我们说所谓的渡劫，那对它来说可能是一种成长的方式，对于我们来说我们刚刚看到了。然后最近2026年、2025年陆陆续续，甚至21年的时候也有很多关于龙的记载，大家都不是拿手机拍，越来越清晰了。所以关于龙到底是否真的存在，欢迎大家在影片里面留言，我们一起探讨一下。可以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订阅哦。拜拜。拜拜。